看咱俩要偷来的裙子。本来是不想穿拖尾，然后总觉得穿拖尾太夸张了，感觉很不好意思。紧张缩小的小张，紧张吗？因为裙子太大吗？对，我怕我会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张静怡，很感谢腾讯给我这个荣誉，也很感谢大家喜欢我出演的电影。其实自己昨天刚从剧组换羽杀青，然后今天站在这里，我觉得是一种还挺奇妙的感觉。接下来我也会继续努力，让更多的角色让大家记住，谢谢。哎，以后吧，咱就是说，来不了一点大裙，我再也不穿大裙。